小鸟和基普46不幸的消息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白天越来越短了。基普正在数着他的橡子。这些应该足够了，基普说。他低头看着小鸟。我很期待冬天的到来。我为你感到高兴，小鸟说。这个冬天你会很开心的。不，基普说。这个冬天我们俩会很开心的。其实，小鸟说，我想告诉你，你喜欢滑雪橇？基普问。不是那个。小鸟说。你喜欢滑冰？基普问。也不是那个。小鸟说。好吧，那是什么？基普问。我要飞到南方过冬。小鸟说。你要飞到南方过冬？基普问。是的。小鸟说。但是不用担心，到了春天我就回来了。你为什么要走？基普问。因为小鸟说。鸟儿都是这样做的。Little Fox